在超导量子计算机上有一个核心部件，一直以来中国都被卡脖子，被很多国家限制出口，这个就是稀释制冷机。它相当于是一个大冰箱，让超导计算机处于绝对零度附近的极低温下实现超导态。而最近我看到的消息是，科大国盾的国产平替已经交付客户，并且完成了性能测试，成为中国首款可商用、可量产的用于超导量子计算机的稀释制冷机。这期视频我们来上一道硬菜。首先要说明一下中国其实很早就突破了这一领域。公开报道显示呢，早在70年代，中科院物理所就打造了第一台机器，实现了33毫K 的低温。此外呢，中传重工、中科院理化所等科研机构以及科大国盾、本源量子等成果转化平台也都自主研发成功了稀释制冷机。但实际上呢，长期以来，中国在这方面与芬兰、英国、美国等国的设备在技术水平和产品性能上可能还存在一定差距，所以设备进口一直是常态。那么这一次科大国盾的产品据说是首款可商用、可量产的机器，那么这意味着在稀释制冷方面，中国已经做到了稳定出货，而不局限于实验室。在2000年以后，随着量子计算的兴起，稀释制冷机呢成为了热门的核心部件了。那么我们经常看到的超导量子计算机的图片中，这个巨大的跟吊灯一样的玩意儿其实呢就是一个稀释制冷机。这个是因为主流的超导量子计算机呢，它需要在极低温下来实现超导态，而且为了保证高度的量子相干性和最小化热噪声，那么计算机实际的工作温度还要远远低于超导材料的超导临界温度。那么常见的超导量子计算机的这个材料，比如说锂或者铝临界温度分别是9.2K 和1.2K。而为了让计算机稳定运行，那么最大程度确保量子态的稳定性不受外界干扰，那么一般它要在20毫K 到100毫K 的区间内工作。有些设计甚至可能要达到10毫K甚至更低。总之呢，这个温度是越低越好，因为越是接近绝对零度，就越能够保证量子相干性。那么问题就在于，我们如何在地球上创造出一个接近绝对零度的环境呢？这就不得不感叹科学家在低温技术上的一次次突破。最初呢，要获得低温，最简单的思路就是通过液化气体来实现的。因为气体呢都有沸点，那么它处于液化状态后呢，蒸发会吸热，由此可以带走环境温度。那么环境温度能够达到的最低温度，也就是这个气体的沸点。所以如果气体的沸点越低，就越能够达到更低的温度。那么如何让气体液化呢？那么首选的就是加压。1823年，著名的科学家法拉第就通过加压的方法液化了二氧化硫等气体。但是诸如二氧化硫这种气体呢，它的沸点是零下10度，也就是263K 左右。而诸如氧气、氢气、一氧化碳、氦气等气体呢，它们的沸点就很低。如果能够将它们液化，就可以获得更低的温度。但是这些气体仅仅是依靠加压是无法将其液化的，因为在1869年，爱尔兰的科学家托马斯·安德鲁在研究二氧化碳时就发现，任何气体都有一个临界温度。那就是在这个温度之上呢，无论你怎么加压，它都不会被液化。所以这个时候呢，就需要让气体降温。那么怎么去降温呢？大家要知道所谓的温度其实呢是一个系统内分子间的平均动能的一种衡量。所以降温的本质就在于消耗掉这些动能，让分子冷静下来。分子冷静下来，它就可以靠吸引力凝聚起来了，形成一种很常见的凝聚态，那就是液态。在1877年，法国物理学家卡里杰和瑞士化学家皮克特几乎同时期发明了一种气体液化手段，那就是利用气体的压缩和快速膨胀来实现。卡里杰让氧气先是压缩到高压状态，然后呢通过节流阀突然放松压力，让气体迅速膨胀进低压区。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呢，分子的动能会被消耗掉，因为原本紧密接触的分子之间是存在吸引力的那么这个时候呢，你要把它们分开很大的距离，就需要消耗能量。而动能就是这个能量来源，但实际上这个过程中它是属于绝热膨胀，那么本身是能量守恒的，动能呢只是转换为了分子间的势能，但结果是分子动能降低，而这个温度其实也就是动能的体现，所以它的温度也降下来了。那么如此反复操作呢，就有可能将其动能消耗的足够多，而直接将其液化，或者冷却到便于加压液化的临界温度。那么这个原理呢，本质上它属于焦耳汤姆逊效应的一个应用范围。那么有了这样的思路之后呢，卡里杰就获得了液化氧气，得到了90K 的低温。此后呢，众多科学家又陆续液化了一氧化碳、氮气、氢气和氦气，分别得到了81K、77K、20K 乃至4.2K 的低温。在1908年，奥纳斯就通过了多级冷却，逐步液化了氦气，得到了4.2K 的低温，并因此拿了一个诺贝尔。那么这里的4.2K 具体指的是氦4的沸点。那么到了4.2K 还能够继续突破吗？因为氦气已经是沸点最低的气体了就还能再低吗？当然是可以的，那就是通过抽气来降温。所谓的抽气指的是降低气体的饱和蒸汽压，因为在装有液态氦的容器中呢，氦气实际上是在蒸发。那么此时如果抽掉一部分氦蒸汽，就可以让液态氦表面的氦分子逃逸出来继续蒸发。而蒸发呢，它是一个吸热过程，所以此时的液态氦的温度有望进一步的降低。
所以这种减压降温啊，可以让 4.2K 的这个液氦四呢继续降温至 1.2K 左右。此后呢，由于某些解释起来比较复杂的原因呢，就无法继续进一步降低了啊。难道终点就是 1.2K 了吗？当然不是啊，我们说的是氦四，人家这里还有氦三呢。氦三就更神奇了，在1K 时，它的饱和蒸汽压是氦四的35倍，在 0.5K 时是氦四的1000倍。那么根据前面讲的这个减压的原理啊，如果饱和蒸汽压越高，那么它的减压效果就越明显，就能够有更多的原子数啊被蒸发掉。所以呢，这个降温效果就更好。所以沸点为 3.2K 左右的这个氦三，通过这种手段就可以降低至 0.3K， 甚至是 0.2K 左右。0.2K 呢是200毫 K， 相当给力了，但是呢还不够。怎么才能够进一步降低到几十毫 K 呢？说到这里啊，终于就说到了稀释制冷。什么叫稀释制冷？稀是个啥呢？大家先不要管这个啊，我们先来明白一个基础理论，那就是稀释制冷利用的是氦三和氦四的混合液体，而在 0.87K 以下，它们的混合液会出现相分离，含有较高浓度氦三的这一部分呢会飘在上面，而含有较低浓度氦三的这一部分呢会沉在下面。那么以氦三的视角来看的话，上面的项属于氦三的浓缩项，下面的项属于氦三的稀释项。在接近0K 时啊，上面的项中氦三的浓度可以高达100%，也就是全都是氦三；而下面的项中呢，氦三的浓度有一个确定值是6.4%。总之，在这个特定临界温度下，氦三和氦四的混合液就会出现这种相分离的现象。那么这个是物理规律。有人可能会问啊，你怎么能够预先达到这个 0.87K 呢？这个通常是通过多级预冷来实现的，包括但不限于液氮、液氦四、液氦三等进行冷却以及减压冷却。那么如今常见的这个手段还有脉管制冷或者 GM 制冷等来进行预冷，最终进入到 0.87K 以下。而在这里呢，有一个非常核心的点，大家一定要明白啊，那就是在这种极低温下，氦四会进入到一种超流态。超流态意味着氦四没有任何粘滞性，那么它的粘滞系数啊接近于0，所以呢，此时的氦四可以认为是一种有质量的真空。那么其中的那一部分氦三呢，就相当于是溶解到其中的气体。好，这个时候呢，我从稀释项中抽取氦气，由于氦三和氦四的饱和蒸汽压不同，那么大量的氦三会首先被抽走，这意味着下面的稀释项中的氦三在大量减少，对吧？那么上面的浓缩项中的氦三就会在渗透压的作用下进入到下面的这个稀释项中，因为这个稀释项它要维持浓度的平衡嘛，对吧？好，那么关键一步来了，当上面的浓缩项的氦三渗透进下面的稀释项中时，这个过程呢是吸热的。所以它要从环境中吸取热量。那么为什么要吸热呢？从物理学角度来看的话，它是一个从低含值的浓项进入到一个高含值的稀项中，从低到高要吸收能量。那么含值呢，它描述了系统的总热能。那么由于上面的这个浓缩项基本都是氦三，此时的氦三项相当于是凝聚在一起的一种液态，而下面的稀释项中啊，氦三只有一小部分，那么它相当于是分散在了由氦四组成的一个真空环境中。所以呢，它并不是凝聚在一起的，而是有更高的热运动，也就是含值。如果这样不好理解呢，你可以认为上面的浓缩项中的氦三蒸发到了下面的稀释项中。那么这个就跟液体蒸发其实是一样的，只不过这个液体和气体啊，它倒置了。上面的浓缩项的氦三相当于是液体，那么下面的稀释项中的氦三呢，相当于是气体。那么这个过程呢，看上去就跟前面所讲的这个减压降温其实是一样的，通过降低饱和蒸汽压来进一步的促进液体降温。与前面所讲的这个蒸发制冷，也就是减压制冷相比啊，稀释制冷的效果呢其实是更好的。因为减压制冷中啊，随着一次次的这个蒸发，温度降低，此时单位时间从液相向气相转移的原子总数啊会下降。也就是这个蒸发能力会逐步衰减。但是呢，在稀释制冷中呢，单位时间内转移的原子总数跟稀释项中的这个氦三浓度是成正比的。而在0K 附近呢，这个浓度它是一个常数，所以啊，它可以一直稳定的转移大量的氦三。因此呢，在极低温下，稀释制冷的这个冷却能力啊就更强一些。那么这个呢，就让它能够把200毫 K 进一步降低到几十毫 K， 甚至有可能逼近几毫 K 的水平。大家可以看这个图来大致了解一下真实的稀释制冷机的设计。那么这里是混合式，上面的是浓缩项的氦三，下面是稀释项的氦三，也就是相当于氦三溶解到了氦四中。那么此时从这里抽走氦三，进入到热交换器，然后向上遇到加热器、蒸馏器等部件，最后进入到回路。这里之所以需要一个蒸馏器呢，是因为这种情况下的这个氦三蒸汽是非常的稀啊，那么真空泵呢没法直接吸取，所以需要先蒸馏下，提高蒸汽浓度。那么在进入到回路后呢，这里有一个氦四减压降温池，它是负责预冷的，把氦三呢这个蒸汽凝结到低温状态，然后呢再通过凝聚器、流阻设计、热交换器等部件呢，再回到这个混合式，参与到下一次循环。但是呢，这个示意图其实比较老。那么目前的稀释制冷机啊，有很多都是采用了无液氦设计啊，也就是说没有上面这个液氦池来预冷，而是利用了脉管制冷或者说 GM 制冷等手段来进行这个预冷氦三。那么这样的话就可以节省珍贵的氦气原材料。那么说到这里呢，我想大家应该都能明白所谓的这个稀释制冷机是个啥。
当然呢，我们只是说了一个基本原理啊，那么工程层面的设计其实要更加的复杂，而就是这样巨大复杂的冰箱，却为量子计算机、凝聚态物理、天文观测等多个领域提供了极低温的技术保障。而这背后呢，是迄今为止至少有20多个诺贝尔物理学奖的沉淀。在查阅相关资料时啊，我看到了一个1984年的刊文，那么讲的是当时中国的教育部用世界银行贷款为高校配备了英国进口的西式制冷机。而今天呢，国产平替已经投入使用，虽然时隔40年，但是呢，它没有缺席。我是大刘，感谢观看。